大家好，我行了。这是一个非常有味道的故事，故事的主角是全国象棋民间棋王争霸赛总决赛冠军河南选手严某某。一个钢，一个猪，两个普通的汉字。钢珠不是愁城用的小钢球，简单点说，它是一个高科技产品。智能钢珠其实就是塞于屁屁的超级计算机，原理类似于摩斯电码。下棋者通过肛门括约肌有节奏的张弛收缩来传递棋局信息。智能钢珠在收到有效信息后马上分析棋局，然后输出振动信号，棋手在感知到信号后把控棋局走势。屁股可能都没想到这辈子还能这么输出，毁三观了。最早传出钢珠作弊的是一场国际象棋比赛，2022年9月，在美国，19岁小伙汉斯尼曼爆冷战胜以连胜53场排名世界第一的马格努斯卡尔森。输掉比赛的棋王在下一轮比赛前突然宣布退赛，并暗示尼曼有钢珠作弊的嫌疑。这种事情天生就自带流量，一时间在网上就疯传开了，还有人专门画了钢珠的示意图，马斯克居然也做了转发。话说今天的主角被质疑使用钢珠作弊，起因却相当的奇葩。12月17日，2023年全国象棋民间棋王争霸赛总决赛，河南选手严某某获得总冠军，并收获奖金10万元。10月18日，清晨严某某退房，酒店服务员打扫房间时发现浴缸内有大便，便告知了赛事组委会。组委会工作人员在选手微信群里询问了严某某，严某某称自己是北方人，去海南比赛有点水土不服，晚上又喝酒了，晚上到凌晨拉了很多次，凌晨4点那次实在憋不住，拉在浴缸里了，冲也冲不下去，5点就走了。这已经够离奇的了，不料自媒体却给出了更大胆的猜测，严某某有可能使用了塞在肛门里的钢珠来作弊，需要把钢珠取出来清洗，由于钢珠不方便在马桶中排泄，所以才排在了浴缸里。此论一出，一片哗然。之后中国象棋协会也给出了回应，暂时没法证实作弊，但鉴于其不当行为和不良影响，决定收回其奖励称号以及10万元奖金，并禁赛1年。元芳，你怎么看？钢珠来回的震，这屁股该有多辛苦啊。